要便宜，要大牌，要音质，还要颜值。这种不切实际的要求，在漫步者这里却真的能给到你。单看这个皮革纹理的外观，看着就显贵，看着就好听。而且安卓还支持弹窗，这个真的可以。超轻的单耳重量搭配 U 型半入耳设计和32小时的长续航，就算上课上班摸鱼带一天也舒适无压力。产品虽好，但没道理有羊毛不薅。现在渠道方拼多多为了抢留货客下血本了，限时腾出1万个漫步者花在 Evo Air 的库存出来，给到大家直接拼手速抢，没有特殊门槛，就是先到先得。快速直达通道给放到评论区置顶位置了，刷到就是缘分，只要花2秒点链接，库存抢完链接就直接下线了。错过这次机会之后就得自己原价买了。